好，我跟来2只。哎，什么？我跟到他拉过林景进来啊，对，那个是什么？有点延迟了。看不到。他刚刚在干干的地上游，然后我跟同伴一起打他，然后对，他就跑过我那里去了。好，我跟他。他也被推下去，好恐怖！我那只轻轨，轻轨右边。好，我死掉。好，他一直狗人在不行。已经退了，已经退了。OK，那三十。是，没钱。死掉。哇，他有个漂移的，用双枪，气死！好，连报告都报告不出来。所以就要从左边下来。OK。两只岛，3只岛，那现在是前面，应该前面一点。广场有一只哦，好，右下有一只，右边我卡，我就一直卡他好了，也不要杀死他。好，杀掉。让卡利，布卡利，别抛，对方时间。来不及，来不及，剩一只背包 ，nice 全面。好，你好赞吗？好像不，我站。好。后面好像有一个。我死球刚好把他杀掉。刚才要走一只，剩那一只。同伴去理 Q 了，啊，同伴死掉了，你右边会来一只。往后退一点。哇，好奇怪！我跟都过来。罗老师，我们啊，他背包炮弹还没打下来，我就爆了。哇，家里有一只轻轨，好，在左边，小鸡。来，是5分的。回8分的。nice。听见好像对有伤。说不出话，还在加，我揍不到他。真的。但是，我觉得同伴应该也有感觉吧。这边是轻轨，剩他而已。有人跳他。吃到一半，不小心飞起来。nice 哦！哎，罗拉，nice！
好，左边2只，好，张完。我打凶一点，啊，我按到对，没想到，很冲很冲，很棒很棒。右上有一点，右上哪里？好，右下下去，有点打乱，在后面上面。我在那边，小子，先走，我先上面。好，左边3只，好恐怖！刚刚，都被我死掉。右边底下 Z， 好，要上平台。nice nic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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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ice。有一只哦。好，右边死，右边死，上一只。就这样，上面哪里？被都打到就会死！啊，狗妹！右边是谁家里？对男。压力，我有阿妈，还有2只在那边，一只进来我们家了。好，我也在墙边哦。好，在我们家，在我们家，家里哪里？不是你， OK。所以要起飞，我们他买一个背包，好猛哦！好，背包拿掉，后面2只一直在里，还有一只在旁边，好，要管好，拿谁？需要跟你上。好， Nice。
啊，底下有石。大部的下面，退了退了，大部的跑到右边，抓不到。哎，那个郑古人。啊？我跟你我没打到他，就我死掉后，他过1秒他才被我跟掉。中国那个太恐怖了！等一下，巴布尔会那个，巴布尔会那个，巴布尔会那个。我说奇怪，我跟你要中滚吗？就我死掉过1秒后他才死。好恐怖哦！我把这里涂一下。下里，正反的。从来不见他有一只。 6、7吧。右下巴布。好。我正常，我正常。正反的。哇，他真的会慢，巴布过去了。压力，哎，对，慢，他们两个是一起的。对，他2个一起了，还有一个6、7吧。对，对，去处理好像死了。那谁？好，这个你上高塔了。啊，怎么我死掉？他跟我看的位置不一样。对，他超扯啊！我刚刚看的时候，他在底下，然后他突然就从上面揍我。哈，哈，太诡异了！哈哈，我死掉了，杀掉热情，上面还有一只香槟。巴布尔右边，要跑到中间了，他上面高台。哇哦！哇！巴布尔家里右边海绵上过来了，哇！超难的，这太哲学了。中国哎，压力，后面压力，前面还我被挤了，好诡异。这个很重要哦。前面卡上。好，这个哪里？那边进来，那边进来。好。巴布罗。还在吗？还在。打不掉，压力。香槟压力也慢了一点。正滚左边后面。好。塔附近有一只。上面，我没有被杀了。正滚在上面，躲着哦。好。快不来力。好。nice，我往前。香槟压力，右上两只。好。右上两只。我正塔，我正塔，我有鼠头。右边泡泡喽！泡泡压力 ，nice 力斗。太艰苦了吧！右边 LG，
我把盾母干掉，我把盾母干掉，然后他破，我把盾母干掉了，然后27人是扑过来，理不清，超恐怖。泡泡在我们家上面哦。好，过去你那边，过去哪边？啊，我这我逃不掉，因为正面机啊，就掉他掉了。我上，我上。好，什么？让我气死了！超神的欸！我跟你讲说地下，我跟你讲说地下有没有？我应该打到啊，然后我想说算了，应该是我手感没有好，然后还就过一秒就爆掉了。超恐怖！而且你刚刚明明有跟我说，就是兽狗在上面，然后那个同时我的画面里面它在底下，然后你说的时候我就想说上面，可是我看到底下，我就先往底下。